我这个广东老婆啊，以前老是笑话我说3、4天洗一次澡，现在来到我们家待了几年啊，也开始这样了。哪有？你不要回我一事一名好吧？好，我知道了。今天是除夕啊，刚刚我们一家人啊都洗了个过年澡。嘟嘟，你快点啊，等一下我们去买烟花啊。待会咱们再去街上买点烟花，那天没买多少。好了，可以了，走了。去买烟花了。今年回来是天气最舒服的一年了，之前的话都是湿冷的。今天这里烟花种类要多很多啊。那个加特林多少钱一个？40啊。这是多少钱的？还是再买一个这种吧，去年说这种好看。放的酒是吧？对。我想搞一个这个来放一下。要不要拿个这种试一下？这种多少？这种35。可以啊，这也只有在农村啊才能享受到这个放鞭炮的快乐。331，怎么整？300吗？300可以的。300可以了。韩小姐砍价还是猛啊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为了自己的利益。